56岁将会至今未婚，愿和费玉清成老来伴。费玉清的回答亮了。56岁将会至今未婚，愿和费玉清成老来伴。费玉清的回答亮了。费玉清本名张燕婷。 1955年7月17日出生于台湾台北市，祖籍安徽桐城，中国台湾男歌手、主持人。1984年以一首《梦驼铃》获台湾金钟奖最佳男歌星奖。1986年演唱在中国大陆播出的电视剧《一剪梅》同名主题曲受到欢迎。 费玉清绕梁三日的清亮歌声受到全球华人男女老少的欢迎，她唱红的经典歌曲很多，包括有《梦驼铃》《一剪梅》《晚安曲》等。费玉清不仅歌艺好，演技和口才更是一流。 他唱红的经典歌曲很多，包括有《梦驼铃》《一剪梅》《晚安曲》等。费玉清不仅歌艺好，演技和口才更是一流。他模仿港台歌星无论男女均为妙惟肖。他主持过的电视综艺节目《龙兄虎弟》，费玉清时间等也都急着欢迎。不少网友十分关心小小哥的感情生活，希望他早日成婚。然而，如今62岁的费玉清还单身一人，让无数网友驻足。但他的过往中却有这样一个女人的出现，那就是江蕙。 然而，江蕙最出名的却不是她的作品，而是她与张飞。费玉清的感情纠葛，现年56岁的江蕙至今没有结过一次婚，恋爱次数也是屈指可数。江蕙可以只是费玉清哥哥张飞心中的女神。虽然飞在节目中多次表白江蕙，但都以失败告终。 而相比于张飞，一生专情的弟弟费玉清要比自己强很多。江蕙虽然对离异的哥哥张飞无感，但对于以专情闻名的弟弟费玉清却是情有独钟。两人是不仅是多年至交，更可以说是知己，待人接物上也是极为一致，因此两人一直被视作金童玉女。 就连张飞曾经都表示，肥水不流外人田。江蕙也曾表示，费玉清是个很好的伴，尤其适合当老伴，因他很贴心且细腻。若我们老了都未婚，我会非常愿意。 费玉清则非常巧妙的回答，也不忘屋本色。老朋友互相关心，当然没问题。但没试过的地方，不知道他会不会不满意。江蕙听后也是哈哈大笑。